师父，我回禅房准备下次法会的经文。安多师父，阿弥陀佛。感谢安多师父赐福于我。艾尔只不过是一个兵使送兵的宫女，每天劳碌着，还要在启祥宫里受主子的气，有的时候真的觉得日子特别的难熬。日子好过与否，只要心中平静，便可安然度过。师父，你知道吗？在这个宫里，只有你愿意这样温和地与我说话。你是个可怜人，我该怎么再为你祈求福泽？与师父说话，让我觉得众生是平等的。我感觉自己不再是一个低贱的婢女。安多师父，我希望来世可以过得好一些，能否将您手上的佛珠赐予我，让我带在身边，感受您无边的慈悲。愿他与你平静与福泽。我知道主不信他们的佛法，可听说这位大师极有修行，不如我们为了腹中的阿哥也尽尽心意吧。好吧，我是不会去的。你与立新每日一早将我亲手抄写的经文送去请大师诵读吧。是。这天气热得让人烦闷。怎么是你在拿兵？那个送兵的艾尔呢？艾尔忙着去安华殿祈福了。一个毛丫头祈得到什么福气？倒不像皇贵妃一封高位，连大师都过来巴结。谁知道是不是巴结？一男一女，无事献殷勤，能有什么好？这倒有点意思。皇上仁心慈爱，苍生倍感恩泽。有皇上此心，此番祝祷一定更见成效。一切托付于大师了。稍后片刻，嫔妃们会将自己抄写的经文送来，请大师诵读。朕前朝还有事，先回养心殿了。皇贵妃小心。多谢大师。如意啊，自个儿当心点。是。恭送皇上。恭送皇上。奴婢请皇贵妃娘娘安，请大师安。起来吧。大师，我家主一心向善，他特意刺破手指抄录了心咒100遍，希望能为大阿哥和三阿哥祈福。阿弥陀佛。等我诵读完毕，会送到佛前礼敬，转达纯贵妃慈爱之心。多谢大师，那奴婢就先告退了。大师修为深厚，宫中上下都对您虔诚敬重。皇贵妃娘娘每日早晚必至安华殿进香，更是诚心呐。能与佛音相伴，本宫觉得心里甚是安宁。我有2物，可送与皇贵妃娘娘。这把供香是我专程带过来的，点燃之后
能具助无边无量的福德，对气脉心神更有裨益。皇贵妃可以一试。多谢大师。这青铜香炉很是精致。皇贵妃若喜配饰，能佩戴七宝串珠，一定更增祥和。七宝串珠，多谢大师提点。阿弥陀佛。停！这些宫女都是往安华殿的吗？是，大师难得入宫，宫里的人们都想听他诵经，得到福报。大师精通佛法，人也长得端正俊逸，宫女们去的都格外勤了。这宫女少见外男，大师虽为出家人，但还是得避嫌。等祝祷完之后，命他早些出宫吧。这，走。主回来了。这是大师赠的供香，点上吧。是。皇上的万寿节一切可准备妥当了？内务府回禀过，都齐全了，只是那日的歌舞还需要主过目。好。孝贤皇后刚崩逝不久，皇上的万寿节也不喜铺张，一切从简便是了。奴才这就去办。好冲的气味。这是大师特制的供香，可以除秽辟邪的。索性呢？索性姐姐还能去哪儿？亲自去请姜太医来请平安脉了。卓，你看他们来了。卓，姜太医来了。微臣给皇贵妃娘娘请安。方才看着你们俩进来，两情相悦的，要再不许你们成婚，便是本宫的不是了。主又打趣奴婢。那微臣带索性一起谢过娘娘。娘娘，微臣还是先给您请平安脉吧。好。娘娘一切安好。安好便好。唉，只是求子嗣也怕是难了。微臣听说，娘娘最近老去安华殿祈福，与大师颇为相熟。娘娘平日里积福积德，一定会有福报的。就算有了福报，也得先给索性啊。等过了9月之后，孝贤皇后的丧期就过了半年了，本宫就把索性许配给你，你可要好好待她呀。有娘娘这句话，微臣就算再等上10年，也心甘情愿。你能等10年，咱们索性可等不了10年。等你们成了婚，有了孩子，就把孩子多多带到宫里来，做本宫的半个义子，也算是让本宫享了天伦之乐了。谢过娘娘。皇上雅号风情，不信他们来。何处来的流萤啊？回皇上，像是永寿宫的方向。听闻令贵人喜欢萤火，常命人捕捉。
皇上近几日为金川战事烦心，可要往永寿宫走走。好，朕去瞧瞧。这，起驾。皇上驾到！这香殿月华服，银棒藕花流，果然是别有趣致啊！皇上，臣妾恭迎皇上。好，都起来吧。这是你的主意啊？皇上，万寿节将至，臣妾微薄心意，愿博皇上一笑。风流雅致，甚好。主今夜穿的这件衫子真好看，是内务府新制的颜色吧？皇上爱这翠红色，果然是浓淡相宜，娇而不妖，好看。奴婢听闻嘉贵妃还未生产前，便催命太医院为她炮制恢复少女身形的香膏，珍珠更是非男珠不可。若是皇上允了，有什么不可用的？谁？有刺客！追！抓刺客！快点追！这边，快！往前面看看，快！去那边看看。主出事了，主！进来回话，三宝，怎么了？主，刚才奴才烧了热水，打算放在暖阁外边，公主所用。谁知刚经过院子，便看见一个穿着白衣的刺客，吓得奴才就喊了起来。那刺客听见声音以后，就翻前跑了。翊坤宫怎么会有刺客？抓着了没？那刺客跑得快，已经不见了。但是奴才听到外边巡守的侍卫追了过去，但抓没抓到奴才不知道。你赶紧去回禀皇上，再多派些人手，彻查翊坤宫和东西六宫。最重要的是护驾。奴才立刻就去。巡守的侍卫经过翊坤宫都是有班次的，并不在这个时辰，怎么会来得这么快？许施主信封了皇贵妃，他们格外殷勤护卫些也是有的。格外殷勤护卫，就更不能让刺客进入翊坤宫了。说的也是。姐姐，昨夜的事情查清楚了没有？喧闹了一夜也寻不见刺客，一早上皇上就来了，还生吃了宫中的侍卫。不过幸好河宫无事。无事便好。只是，这宫中哪来的刺客，好生奇怪。是啊，如何进得来呢？翊坤宫昨夜闹刺客，你们都知道了吧？微臣失职。闹刺客，都闹到朕的皇贵妃宫里去了。李云彻，微臣在。你带人肃清宫闱，仔细寻访。是。奴婢立心给皇上请安。皇上，主儿请您往启祥宫用膳。知道了。嘉贵妃可觉得好些了？有您陪伴，主儿自然好些。窗户一定关严实了。是。翊坤宫出了一次乱子，断不能有第二次，门禁需格外森严。奴才明白。主儿，李公公来了，请。皇贵妃娘娘安。
皇上这个时候在午睡呢，你怎么过来了？皇上在启祥宫，嘉贵妃陪着说话呢。皇上请您立刻过去一趟。哦，过几日就是皇上的万寿节了，本宫正有事儿跟皇上禀报呢。皇上，臣妾给皇上请安。坐吧。请皇贵妃安。几日不见嘉贵妃，肚子越发大了，起坐更要小心些。多谢皇贵妃关怀。皇贵妃，听说你最近常去安华殿祈福。是。大师难得入宫，臣妾想时时去安华殿为战士祈福。皇上，臣妾也为了腹中阿哥平安落地，每日都将臣妾所抄经文拿去安华殿请大师诵读。虽说大师是修行之人，可毕竟也是男子，所以臣妾从未亲自入内。说来，还是皇贵妃比臣妾更加诚挚，晨昏必至，十分虔诚。难怪大师都与皇贵妃极有眼缘，什么供香啊、手串呀，也只送给皇贵妃所用。大师确实赠予本宫一盒供香，至于手串，本宫并未见过。皇贵妃还真是会避重就轻，供香而已，认了也便认了。真说啊，进来。皇上万安，皇贵妃娘娘安。起来。皇上，前几日奴婢奉主之命去安华殿祈福，恰好碰见皇贵妃娘娘与安吉大师举止亲密，窃窃私语。随后，安吉大师将一盒供香、一个青铜香炉交到皇贵妃手上，并将此串手串亲自戴在皇贵妃手腕上，以作定情信物。皇上，臣妾并未见过此物，你如何就认定它是定情之物？既是定情之物，又怎会在你手上？真叔只不过是说出所见而已。这个定情之物，是臣妾与这个方胜一起拿到的。朕已经看过了，拿给皇贵妃看便是。智连环袖中，连心彻底红。一郎郎不至，仰首望飞鸿。得君手串相赠，已知两下之情。此物凭所心，待与君为证。君若有心，今夜候君于翊坤宫东暖阁。嘉贵妃，这又是何物？你从何而得？这方胜上的萱草图案，原是曲同心双合之意。是被那日追捕刺客的侍卫捡到的，他们看过之后惶恐不已，便交与臣妾。臣妾哪敢多看一眼呀，便只能交与皇上定夺。皇上看过之后，也找侍卫查证过了。皇贵妃，
你可看仔细了，这洒金红梅剑可是内务府只供翊坤宫所用，也只是因为皇贵妃喜爱梅花。这同心结还是次要，重要的是上面的字迹。这西洲曲的前几句，是讲述女子对情郎的相思，又有这同心结，还有莲子为证。不过嘉贵妃也说了，这些都是次要的，最要紧的是，这字迹像是皇贵妃的。皇上，这不是臣妾写的，不过字迹确实与我的字相似。皇贵妃的书法是师从魏夫人的簪花小字，宫中嫔妃无人学过，所以也无从仿起。要是惠贤皇贵妃在的话，也许还能临摹几许。不过惠贤皇贵妃早已驾鹤西归，所以再无旁人了。这上面的字迹是不是皇贵妃的，皇上自然认得。至于这手串嘛，臣妾猜想，许是作为信物引刺客入翊坤宫相聚所用。谁知被人发现惊动，受到惊吓，落荒而逃时落下的。皇上，臣妾并未做背弃您的事儿。皇贵妃，这刺客在时，你正在做什么？臣妾在准备安寝，有锁心为证。嘉贵妃，你问过安华殿，当时大师又正在做什么呢？大师以静修为由，将自己闭锁在安华殿2楼，不许他人出入。可以大师的功力，从2楼跃下，想必也不是什么难事。皇贵妃，你沐浴之后便要安寝，想必这刺客也是算准了时候来的。这前几日真书刚撞见大师赠你手串，这没过几日，就出了这刺客夜入翊坤宫之事，且有侍卫撞见。这刺客穿着与大师极为相似的衣袍，加之这信签上的诗句，皇上，这许多事堆加起来，未免也太过巧合了。朕相信这世间自然有巧合之事，所以这件事情，朕自然会清查。皇上，既是私通之事，臣妾为何不叮嘱宫人？发现刺客大叫的，为何竟是臣妾的长侍太监三宝？私通密会这种丑事，岂会人尽皆知？自然十分隐秘。若有无知之人喊了起来，也属正常。皇上与本宫情好，为何要与旁人私通？皇上久不进后宫，皇贵妃日日与大师相会，日久生情也是有的。皇上，臣妾去安华殿只为大清祈福，别无他意，还请皇上明鉴。皇上，既然这信签上提到锁心，就将锁心送入慎刑司审问，以求明白。皇上，锁心不能进慎刑司。皇贵妃难道不想证明自己的清白吗？好了，事情还未查实，这件事情还扯不上慎刑司。皇上，我也是为了皇上着想。皇上为战事祈求祥瑞，请大师进宫，谁知大师竟与皇贵妃生出这种不耻之事。这种心术不正之人祈福，战事岂会顺遂？别说了，皇贵妃，你先下去歇息吧。臣妾告退。主，怎么会发生这种事？本宫哪里会知道？回宫再说。皇贵妃娘娘小心身子要紧，索性小心送娘娘回宫。皇帝这件事办得还稳妥，试射南域圣地来的大师，不能轻举妄动。本来请大师入宫，就是为了求战事福祉，儿子不会轻动。傅家，传哀家的旨意，先查查各宫里有什么动静，再留意安华殿人员的出入，不可妄生风波。是。
其实，除了皇贵妃有嫌疑，宫中不少宫女也很仰慕大师。这一次夜里大师私闯宫中，也许是与宫女私会，才会误入翊坤宫。看来皇帝还是很维护皇贵妃，虽然有误证，却也不肯轻易下断论。安吉大师远来是客，咱们不能轻动安华殿，那就借此倾诉后宫，看看宫女们有什么不检点的。如果真有不安分的，那就打发出宫。是，奴婢即刻去办。这是非怎么总是跟着咱们呢？后尾悬着，是非就会不断。也是，像纯贵妃那样的老实人都会去争，更何况是旁的人。看来孝贤皇后崩逝，纯贵妃失宠，嘉贵妃也动了心思了。那咱们该怎么办呢？你去吩咐李煜，让他看看告发我的那些东西里边有何不妥。是。请皇贵妃娘娘安。皇贵妃娘娘，后宫闹了刺客，怕是宫女们行为不检惹出来的。太后命奴婢搜查东西6宫，以证清白。有劳姑姑了。福家姑姑，奴婢是翊坤宫长侍宫女，姑姑可先从奴婢的房中查起。姑娘方便我等行事，多谢了。来，宫女住的每间屋子都好好的查一查。是。姑姑请。这事你怎么瞧？皇上，奴才不知事情原委，但总觉得皇贵妃不是这种人。这朕也知道。恕奴才多嘴。皇上这么问，恐怕也是心中有疑惑吧。皇贵妃是朕亲自挑选，情分不同。虽然有数样误证，但朕也不能全然相信皇贵妃与大师有私情。事关皇贵妃名节，皇上慎重一些也是好的。所以朕请皇娘来处置。皇娘虽然对皇贵妃不甚喜爱，但到底笃信佛法，不会轻易偏私。皇上还是很心疼皇贵妃的。请嘉贵妃安。姑姑何事啊？嘉贵妃请恕罪，后宫里闹刺客，怕有宫女不检点，
须得查一查，才惊扰了您安泰。皇贵妃宫里都查了，本宫这儿也没有不查的道理。姑姑请吧。那就叨扰了。站住！你这手上戴的什么呀？佛珠。这大小，不是女子可以戴的吧？哟，看着可像男子戴的佛珠，可要瞧仔细了。这蜜蜡佛珠的成色绝佳，是上上之品，绝不是宫里的太监、宫女能拥有的，也不是皇上素日用的尺寸。这个佛珠是哪儿的？说清楚！姑姑饶命！这下可好，捉贼捉赃。姑姑请便吧。来人，把他带下去。姑姑，我不是偷的。启祥宫上下搜了，我真的不是都没偷的。查错。姑姑饶命啊！这个丫头的佛珠来历不明，必得好好查问。奴婢先告退了。有劳姑姑了。皇娘，冰室那位宫女艾尔，查问的怎么样了？是个胆小的，夫家一问就全招了。那佛珠是他向大师的弟子安多求来的，为了给自个儿祈福，日夜带在身上。这男子的佛珠，这样贴身戴着，这艾尔实在太不检点。这安多轻易将贴身之物许人，也太过于轻率。会不会，这安多才是夜闯翊坤宫之人？那夜安多在安华殿守灯，好多人都瞧见的。再说，艾尔住在冰室那儿，安多即便要跟他有私，也不会去翊坤宫。皇娘，那你打算怎么处置艾尔？鞭打100，命河宫宫人旁观，以作训诫。是。现在查出来，这宫中闹刺客之事与宫女们无关。那皇贵妃那里，皇帝，你还得细查。儿子明白。对了，嘉贵妃得了物证给了你，那东西呢？那些污秽东西，不堪入目，全都封了起来。皇帝，怕是你心里还不想面对这件事吧？皇娘，还是先处置了艾尔再说吧。这安华殿也借着刺客之事，还是少让大师出入吧。也好。皇上是多疑，翊坤宫闹刺客，除了有奴婢这个人证，还有不少物证。可皇上并非全然相信，主这步是不是走得急了些？一点都不急。世子已顺利继位王爷，我离后辈也只差一步之遥。如若这步真能迈过去，岂不双喜临门？再说大师进宫也是个好机会。其实我也知道，就凭这些东西，想让皇上严惩皇贵妃怕也难。可你要知道，要成为一个皇后，最要紧的是什么？是名誉清白。一个被情欲流言所缠绕的女子，
如何能成为一国之母？我本就打算着，若皇上听了我的劝，对皇贵妃严查，他们之间就会心生芥蒂，皇上也不会立她为后。若皇上不查，任流言蜚语满天，到时候只要立后之事一旦提起，前朝后宫都会有异议，她想要成为皇后也难。可现在，皇上按着此事，那就再加把火，让这件事烧得更厉害些。那个爱儿可大有用处呢。皇贵妃小心！皇上久不进后宫，皇贵妃日日与大师相会，日久生情也是有的。皇上，臣妾并未做背弃您的事儿。臣妾去安华殿只为大清祈福，别无他意，还请皇上明鉴。哎，吃饭了。说你呢，吃饭了。我的佛珠呢？什么时候能还给我？哎呀，这个时候你还惦记着你那佛珠呢？能保住小命就不错了。哎，你想想看，这100鞭子抽下去，你能不能活命，还得两说呢。我能不能活命有什么要紧？我无亲无故的，在这个宫里，只有安多大师对我好，他可怜我，我不能害了他呀。安多大师没事吧？安多大师可被你害惨了。你想一想，你就要了一串佛珠保留着，就得挨100鞭子。那安多大师呢？虽然说皇上和太后现在还没有处置他，那是看在他还是大师的份上。但有一天他出了皇城门，那可就说不准了。哎，你说你是不是害了人家？我这辈子到头来就是一死，可是我不能害了安多大师呀。不过呢，不是没有一点办法啊。哎，我给你出个法子，或许能够让他们顾不上安多大师，也许就留了他的命。什么法子？你听着，我跟你说。师父，我因为一时怜悯，将贴身佛珠送给了一位宫女，我是不是错了？你送给她的时候，心里想的是什么？我看她楚楚可怜，希望她得到我佛的福泽，得到内心的平静。你并无私心，何来有错？可是因为我的缘故，连累了师父和一众师兄弟，闭锁安华殿中。
更连累那位宫女受到鞭刑。闭锁安华殿内，不是因为你，而是因为我。至于那位无辜受责的宫女，我们一起为她祝祷吧。是，师父。宫女爱儿行为不检，思乡受受，奉太后之命，鞭打100，以儆效尤。行。这爱儿真是可怜，不就要了一串佛珠吗？我不过只烧了一串佛珠，你就不知并无大错。安多大师都是无辜，哪里比得上皇贵妃？胡闹！居然让一个宫女在大庭广众之下喊出这样的话，实在失礼。都怪奴婢无能。